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我来到日本，在这个南木正义 Nagiso Station， 它是在这一个日本的中部啦。今天我会去做一个 hiking， 就是 trekking， 旅行，就是从这一个Nagiso 南木正义一直走到 Magome。这个 trail 呢是以前日本人他们就是徒步的时候，就是从 Tokyo 走到 Koyto 的一条旧路来的，它总长是500多公里啦，但是今天我只是走大概10多公里而已啦。它每一个打卡站呢，它都会有一个住宅区的，它都是有差不多60多个住宅区啊，60多个 post town， 他们叫 post town 啊。但是我今天呢，只是走两个 post town 嘛，三个了。其实这个是也是其中一个 post town， 叫纳吉苏。这边的环境非常非常的美，非常非常的悠哉。看了这周围的环境，然后我们还会走去山里面。现在天气蛮冷啊，大概10多度。是34度而已。然后这边是它的 map， 现在我们是在这个位置，在 Nagiso， 我们就会徒步去到 Tsumago， 然后再走上去，会去一个瀑布，然后再走到上面，晚上就会入住，然后明早就会走。啊，这个是中山道Nakasendo，很漂亮的一个地方。OK， 这个就是刚才我们来的火车站。Nagiso Station， 现在我们走我们的后面路。这些全部都是这边的住宅区，全部的花园哦，都很漂亮。看一下，哦，这种屋子真的很漂亮。嗯，有什么树？而且我现在来哦，是要转春天，所以天气是非常美，虽然。太阳是很晒，它是10多度了，而且那个树看到吗？刚刚在转颜色，后面的，我相信多两个星期更漂亮。哇，这边还有一辆。旧的火车，白色。嗯，5E 35E，可以买字啊。嗯，很大辆哦。上去看看，这个是以前的那种用炭的吗？这个是这个东西。
这边有写 locomotive engine。 哦，应该是载货。哦，不知道。用的 C Japan and JR Kiso line for 30 years， 1940年就开始。嗯 ，OK， 继续走，我们走去 Nakasendo Tsumago Juku， right。现在走到一个村庄，发现这边有一棵树，梨呀、啊，看到吗？应该是人家种的。应该是人家种啊，不懂看到吗？然后就在下面拾到一粒，等下切来吃。这边还有一粒，哎，那给它去洗，还有兔兔。哇，这边真美，世外桃源啊，看到吗？哇，这棵树太漂亮了，这边是人家的住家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这个叫什么，用来发电的吗？还有鱼，哇，老外这样大只，这边可以上去看，风车。这个是住家来的，这个是另外一头家，那边也是有的。这边还有公司，这边还有一个地方，围起来不懂什么玩意，看一下。Oops. Sorry. 应该是坟墓吧。不好意思啊，要怪莫怪。应该是这边住宅区的人过世过后埋葬在这边。我是这样子猜啦，不懂对不对。有人知道吗？OK， 继续走。这边还有一个公园，这样子一个空的公园。哦，这是我们日本来倒数。习俗吗？
哇，光临嘛。这是观音妈吗？应该是吧。看一下，应该是吧。这是观音吗？哦 ，OK， 可以来拜一下。可以写字啊。哦。这个是写什么呢 ？What a beautiful place。这个什么木工制作所，这边好像是贩卖部吗？又好像不是哦。这个可以拿来吃的吗？也不是要橘子，好像是给的。Fat thick also beautiful skin effect， 水分从应该是 free 的哦。Please feel free to take it home。那么木材啊。这边是一间家来的哦，哎，不是哦，木工木工。这是人家的厂还是什么？哦，这些木很美。买回去，哇，木嘛，喂，这个特别哦，做神的机器哦，就是用这个草，然后卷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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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卷，从这边用这个机器做出来，看到吗？这边是还没有做的，然后。过了这个机器就卷这个麻绳，做很大这些，这个绳收割了啊，拿来做绳，interesting。啊，刚才那个柿子应该是可以吃的。我们去拿一次。小粒的就好。还有水，洗一下。柿子应该是 free 的。那这个牌就要钱买。
嗯，走 ，OK， 应该是走下面了。那是人家的后花园。嗯，这边全部是屋子哎。漂亮，一间 garage， 哦，好可爱啊！这，啊，后面还有一个竹林，这是应该是冬天可以拿来烧柴起火取暖，再多两个月就冬天了，下雪。走过了一个村，再直走就进去森林。这条路应该是走进去森林。这边走进去，这边竹林，等下走进森林再穿出来。啊，没有什么树啊，很干啊。那边一只狗又在吠，看到。哎，跑进去了，怕羞。嗯，啊，走进去森林，马上 feel 到凉。嗯，还有屋子。喂，吓到哦！这样子放，看到什么东西？这边已经很大只。原来树很美。Hi, morning. Morning. 那树几漂亮。我这边看到厕所，在下面，去上个厕所先。虽然是荒山野岭，但是如果有厕所。就上厕所小咯，我日本的厕所是很 advanced 啊，在这种荒山野岭就不懂了，看有没有真的像其他的厕所这样先进。Toilet， 是男厕还是女厕？哦，应该是没有分吧。哎呦，我多开的哦，那个灯有三色哦。哎。哦，还不错，很清洁，很清洁。很好，很好。在这边，荒山野岭有一间厕所，看到？直直下。这看到有东西，有熊哎！喂，
熊，注意。OK， 继续走，看到熊来打算。应该这边再走一个一 km 就要到我的要去的第一个镇，叫做Tsumago。这边就在前面一点点就到Tsumago，就是第一个我们要去的村。其实没有很远，差不多2.8 km 吧，但是我们边走边停，边拍照，边拍 video， 所以用了多少个小时啊？两个小时多，两个小时多。这边就比较多人了，因为这边是那个镇，一个很漂亮的镇。这边有 hostel， 有 restaurant， 什么都有，极美。再直直走就要到了，这个应该是没有人住了。家住宅，可以先去看一下。这边就以前的人怎样去煮东西，生火。没有什么看头，熊谷家住宅，熊谷家住宅。你叫我们在这边停下来煮东西吃，可以不可以？会不会给人家骂？哇！我的花园，经理。这边开始多了，你有看到吗？这个镇就是 one of the 最出名跟最多人来的镇，所以你会看到这边非常多的游客，
大多数呢，他们是从那一个Magome那边上来，我们是比较特别了，我们是从Nagiso，其实走了3.5 km。我这边还有贩卖部，还有 restaurant 休息的地方，真的有卖东西，烟草，是卖饼干的，我这边有的吃。不同样的面来的，同样啊，我吃豆腐了，这豆腐也是好辣的 fish 辣，很熟哦，这辆车。これの 1.5 倍の大きさだった。熊林。でも安いな。Нет, это не понимаю.
这个是我们走的路哦。这是珍宝吗？哦，好像整馒头了哦。前面再走五分钟就出了这个镇，然后我们就会到下一个镇，但是 before 到下一个镇呢，我们要去瀑布先，去了瀑布再继续走。